闺女，咱们就不回去。明芳，你到底跟不跟我回去？我不回。行啊，你不回我也在这住下。老王婆子，你疯了？你来我家住什么住啊？妈，我跟文强在集上给你买了冰糖葫芦，你尝尝啊，甜不甜？哎，好。闺女，你咋了？谁惹你生气了？还能有谁？我那个讨人厌的老婆婆呗。明芳，你要出什么幺蛾子？你婆婆人对你多好，你别不知足行不行啊？她对我好，哼，她那是做表面功夫。今天早上她为了点小事挑我的刺，我气不过这股气，就跟她大吵了一架。明芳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为了一点小事，你至于和你婆婆吵架吗？三嫂，你不向着我这个小姑子说话就算，你怎么还向着外人？你向着那个老太婆说话。就是啊，刘梅，你妹妹受这么大委屈，你没看到吗？妈，你也听到了吧？她就为了一点小事跟她婆婆吵架。明芳，你赶紧回去跟你婆婆道歉去。我就不道歉。明芳，你怎么这么死鸭子嘴犟呢？赶紧回去。我不回。她就是拿八抬大轿抬我都不回。没错，闺女，你就别回去，你就在妈这住住，看她以后啊还敢不敢这样对你。亲家母，大娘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找明芳回家的。啊，来，快坐。明芳，等我吃完饭，你跟大娘回家。回什么回？我就不回去。哼，老王婆子，我还没去找你呢，你还找上门来了？你敢欺负我闺女？我闺女嫁给你们家是为了给你欺负的吗？亲家母，你这话说就不对了。明芳，你说清楚，到底为啥回来？还能为啥？不就是你对她不好吗？就是，我天天在家端茶倒水伺候你，就问你要点钱，你看你抠抠搜搜那样。你端茶倒水伺候我，亲家母，这就是你养出的好闺女，满嘴谎话。你说什么呢？昨天晚上问我要500块钱，今天又要问我要钱。我问他钱花到哪里去，他也不跟我说。亲家母，咱们将心比心，要是妹子这样的，你气不气？明芳，你一天天的一分钱不挣，花钱还这么大手大脚的，你快说，把钱都到哪里去了？我拿去打麻将输了。你听见了吗？这样能怪我不给他钱吗？明芳，你也太过分了。大娘，你也别着急上火，待会儿啊，我们好好说说明芳，让明芳啊跟你一块儿回去。回什么回啊？他说什么你们就信什么。我闺女什么样我最清楚，她才不会这么干呢。闺女，咱们就不回去。明芳，你到底跟不跟我回去？我不回。行啊，你不回我也在这住下。老王婆子，你疯了？你来我家住什么住啊？行啊，大娘，那你啊就在这住下吧。是啊，大娘，正好小海也不在家，你在我们这住下，正好我们也方便照顾你。不行，让他自己回家住。明芳，你就少说2句吧，这事就这么定下来了。大娘，你就安心在这住下吧。妹子，你要是我儿媳有多好。哼。谁呀？你怎么到家来？我还要问你，你怎么在这？对呀，我怎么在这？老王婆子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故意啥？我净睡觉呢，给你吵醒了。你赶紧给我回你自己的家里去，别赖在我家。哼，你就等着吧，你的好日子还在后头呢。哼。儿媳妇儿，今儿个没什么事，你包点饺子吧。一会儿你妹子来，她想吃饺子了。爸，吃什么饺子呀？我还有这么多活没干完呢。再说了，孩子一会儿就放学了，我还得去接孩子呢。要不然你去帮我接孩子吧。我哪有功夫给你接孩子去？再说了，我那活还多了，你自个儿想法去吧。闺女，今儿个包饺子了，你过来吃了吧。要来的忒早了，来的早了你也得干活。哎呀，包饺子了，我最愿意吃饺子了。那行，等一会儿我就过去。行，你愿意吃你就过来吧。妈，孩子快放学了，你帮我去接一下孩子呗。小聪，你今儿个不接孩子去，你有事了？你干嘛去？妈，我什么也不干，这不是眼瞅快到饭点了吗？我在家里做饭。今天你接孩子吧。能行，你做饭吧，我去接去。小聪，这回孩子来了，他们给邻居家玩的，怎么一会儿你爸爸干嘛去了？我也不知道呀，妈，刚才不是还在外边呢吗？你和面这是做嘛饭呀？妈，我这不是要包饺子吗？我爸说我老妹儿一会儿要来。这天马上就要黑了，他吃他不过来包来，这一天天的生吃生喝的。小聪，我洗洗手，咱俩一块包吧。这天马上就黑了，要不嘛时候才能包出来呀？那行，妈。小聪，这个面真好，真有劲儿。是妈，这个面就是专门包饺子的。小聪，你弄这个白菜馅温着就行。那一会儿晚上你多吃2个嘛啊。妈，剩这点你别整了，一会儿我自己烧上水我就煮了，你回屋歇会儿吧。歇什么歇？咱俩还快点，要不我烧水去吧。那行妈，那你去烧水吧。
哎呀，这饺子包的很快，赶紧给俺闺女打电话去。哎，闺女，你怎么还不过来呀？那饺子快包好了呀，赶紧过来吧。我马上就到了。啊，那对了。爸，你在这儿干嘛嘞？我来的时候想给你买点东西，着急吃饺子忘了。买什么买？那得花多少钱呀？我想吃，叫你嫂子给我买去。走，上屋吃饺子去。哎呦我的娘啊，你差着点来了。饭好了吗？好了，吃饭吧。闺女，给吃这个馅儿大。你懂了妈的，你懂了，这个馅儿大，那个馅儿小，把那馅儿抠出来，往里头吃馅儿去吧。一天就只有你事儿多。吃饺子没有辣椒油，嫂子给我弄点辣椒油去。行，老妹儿，我去给你拿。老妹儿，给。吃饺子没有醋啊，谢小葱弄点醋去。行，爸，我去拿。嫂子，吃饺子没个凉菜啊，给我弄个凉菜去。老妹儿，你来的时候咱爸也没跟我说你要吃凉菜，光告诉我说你要吃饺子。这天都这么黑了，等你下次来的时候，嫂子再给你做凉菜。要不嫂子去给你拍个黄瓜吧。坐下，看这一顿饭折腾的，还没有吃几个饺子的，又是凉菜又是醋的。要吃回去吃去，小葱吃饭，别听他白愣。我们做媳妇的这么低价，在娘家也是被父母捧在手心里的宝，嫁到你家人老人怨的，你们都这么欺负人，你也是个女的，你也是当媳妇的，你大姑子回来这么对待你，你愿意呗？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吗？走，小葱端了，给，就给他俩剩这几个，咱们上那屋里吃去。家人们，我不叫他俩吃饺子，你说我做的对呗？觉着我做的对的，点个加号，点个红心，